看完这期视频，小白也能配置出高性能电脑。电脑一共就8大硬件，这些硬件究竟该如何选购呢？首先是 CPU 的挑选 ，CPU 是整个电脑的核心，选购不好会直接影响到电脑的性能。在 CPU 内部有一块小芯片，根据 CPU 的不同，芯片会被分成数量不等的核心。核心数是挑选 CPU 最重要的指标，核心数越多 ，CPU 的处理能力越强。同时，为了提高 CPU 的效率， CPU 还内置了3级高速缓存。当 CPU 读取数据时，首先会从1级缓存读取，如果读取不到，会从2级缓存读取，如果2级缓存也读取不到，会从3级缓存读取，3级缓存再读取不到，才会去内存里面读取。所以缓存也是挑选 CPU 的一个重要指标。如果是相同架构、相同工艺的 CPU，3级缓存容量大的性能越强。除了核心和缓存外，挑选 CPU 的另外一个重要指标就是主频。主频是 CPU 的工作频率。一般说来，一个时钟周期完成的指令数是固定的，所以主频越高， CPU 的速度就越快。接下来是主板，主板是一个巨大的印刷电路板，电路板上安装着各种微芯片和接口、插槽以及组件，几乎所有电脑的硬件设备都连接在主板上。主板上最昂贵的就是芯片组，它直接连接到 CPU， 并管理着所有连接到主板的硬件，所以芯片组是挑选主板的一个重要指标。根据需求和预算，如果需要进行高性能的游戏或者图形处理工作，选择性能较高的芯片组；如果是办公或者普通家庭使用，选择性价比高的芯片组。如果你有扩展硬件的需求，在购买主板时需要注意扩展插槽的数量和类型，以满足自己的扩展需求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目前市面的 CPU 和芯片组一般都是 Intel 和 AMD 的，并且 CPU 的安装插槽不一致，所以在购买主板之前，需要先确定 CPU 属于哪个厂家，能否与芯片组兼容。对于小白来说，如果实在弄不清楚这些，那就买品牌主板。接下来是内存，内存是配置电脑时必不可少的部件，内存的运行速度非常快。CPU 在读取数据时，内存会先从硬盘读取数据，然后 CPU 再从内存中读取数据，所以内存在很大程度上也决定了电脑的性能。选购内存时，首先考虑的就是内存容量，容量越大，一次性传输的数据就越多，然后就是内存的颗粒，颗粒越好，内存的工作频率就越高，传输速率也就越快。内存颗粒的好坏与生产厂家有很大的关系，尽量选择大厂生产的。除了容量和颗粒，内存通道和带数也是一个重要指标。内存通道越多，可以提供的带宽越大，数据传输速度就越快。内存目前最新一代是 DDR5， 带数越新，越能彻底的发挥处理器的性能。除了内存，硬盘也是电脑重要的存储设备。硬盘该如何选购呢？回答这个问题前，如果你对这种科普动画感兴趣，可以下载左下角的抖音精选 APP 进行学习，里面的合集广场都是3分钟以上的优质视频，感兴趣的可以下载一下。言归正传，硬盘主要分为机械硬盘和固态硬盘2种。机械硬盘价格低廉，容量大，数据不易丢失。它的内部有一块旋转的磁盘，磁盘上的磁性材料会根据磁场的方向进行磁化，从而存储数据。但是这个过程需要磁盘不停地旋转，所以机械硬盘的读写速度跟转速有很大关系。转速越高，读写速度越快，但是价格也越高。固态硬盘内部是一个 3D 闪存单元阵列，单元阵列由一个个存储单元构成，存储单元通过操作电子来存储数据，所以读写速度要比机械硬盘快很多倍。选择固态硬盘时，首先要考虑的就是容量，容量越大，价格越高。其次是读写速度，读写速度的大小取决于固态硬盘的主控芯片和闪存颗粒的品质，一般选择主流厂商不会错，但是相应的价格也会越高。最后是固态硬盘的接口，接口类型主要有 SATA 和 M.2 等，选购 M.2 接口的硬盘，在读写速度和体积方面有很大的优势。选购固态硬盘前，必须先确定主板上支持的硬盘接口类型，否则硬盘无法安装。接下来是电脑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部件，那就是显卡。我们能够在显示屏看到画面，就依赖于显卡。显卡分为集成显卡和独立显卡。现在的集成显卡一般都集成在 CPU 内部或者主板上。如果你对画质和性能要求并不高，极显就够用了。如果你是高端游戏玩家，对显卡性能有很高要求，可以选择独立显卡。首先要关注的就是显卡的核心，核心的频率越高，运行速度越快，
核心的数量越多，并行处理任务的能力也越强。其次是显存容量，显存是显卡中存储图像数据的内存，显存容量越大，显卡处理大型游戏和图形任务的性能越高。当然，越高端的显卡价格也越昂贵。接下来要说到的另外一个重要硬件就是电源。由于电脑各个硬件使用的电压并不相同，电源很大一部分工作就是调整电压，并产生各种输出电压，然后将匹配的工作电压提供给电脑中所有不同的硬件。所以选购电源时，最重要的指标就是电源的功率。功率计算有个公式 ，CPU 功耗加上显卡功耗加上100，再乘以 1.2， 就大概能计算出电脑的功耗。然后根据功耗选择匹配的电源功率就可以了。电脑的各个硬件都会消耗电量，消耗电量就会产生热量，尤其是 CPU 在工作时消耗的功率相当于大约16个 LED 灯泡，温度能达到100多度，因此会产生大量的热量，这就需要用到 CPU 散热器。散热器分为风冷和水冷，风冷是由风扇吹出的气流将鳍片上的热量带走，借此降低 CPU 温度，而水冷则是用一个泵让液体循环通过管道进入散热器，然后通过散热器的散热片将热量散发出去。如果对 CPU 的冷却要求比较高，可以选择水冷散热器，不过水冷散热器价格相对较高。上面讲到的所有硬件都需要装到一个地方，那就是机箱。选购机箱时，需要根据主板、电源、显卡等硬件的尺寸，选择合适的机箱尺寸。确定合适尺寸后，再根据个人爱好选择喜欢的外观和材质。最后，对于小白来说，只需记住一点，根据自己的需求，只选对的，不选贵的。大飞哥软件自修室温馨提示您，别忘了联系老师手机号18603298215和加老师微信号 bestdesigners获取软件哦。